如同逝去了的梦。霍轩，你原谅我一次吧。放开我，你让我觉得恶心。我跟他已经断干净了，你相信我好吗？你能把他碰过的地方全割掉吗？不是，我就想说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会改的。爱情里面最重要的就是忠诚，有了第一次背叛，就会有第二次。我只是一时冲动，我只是犯了所有女人都会犯的错误而已。关键是他勾引的我啊，我并没有主动啊。你知道我为什么不找他吗？因为没有他，还会有别人。如果你把所有精力都放在我身上，我会这样吗？你无法控制你的欲望，反倒把所有的错甩到我的身上。你这种人是没有爱的，你只考虑你的感受，仿佛我的头上顶着一片大草原，你让我感觉到一辈子的耻辱。合着你把苍蝇塞在我的嘴里，我还得吞下去告诉别人很香是吗？你做人没有底线，但是我有原则。难道你就因为这么一点小事把家里拆散了吗？拆散这个家的人应该是你。我对你的好仿佛你都忘了，我养狗他会对我摇尾巴，我养鱼他会对我吐泡泡，而你，我关怀备至的对你好，却换来你满嘴恶臭的对我说对我好。郭轩，你不是很爱我的吗？我是爱过你，但是你要明白，如果我的碗里有垃圾，我会连碗一块丢掉。放开我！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滚啊！诺言背叛诺言，到此背叛缠绵，刺进心头，我却。